懂啦，小知识，大世界。孔角兽其实就是游鹰他兽，它们名字的来源是这样的：它们最早被发现在北美洲的游鹰他山区，它属于早期蹄类哺乳动物中的孔角类，生存时代不长，仅仅是在始新世一段时间。戈壁兽跟它们与众不同，它们不仅没有剑齿，而且上门齿也几乎完全退化了。美国的大游鹰他兽体长4米，肩高1.6米，体重可达4.5吨，比白犀牛稍微大一点。由于它们经常作为早期已经全部死亡、不复存在的古兽种的代表出现在图画中，它们的形象还算比较知名。猛一看，它们的确有些像犀牛。实际上，总体而言，它们只像它们自己。小脑子表明它们的智商应该很低，甚至智商跟那些吃植物的恐龙一样。